小暖。做一个小的实验，就是有200个人，从一些不同的领域，有一部分是是以太坊和什么零知识证明和一些其他的开发和研究者，一部分就是生物科学，就什么 longevity 和 synthetic biology 和一些其他领域的，还有一些就是 governance research 和就是这种话题的。就是爱好者都让他们来一起在黑山，就是一个小的东欧的国家，就是一起住2个月，就是做可以说一个就是 pop-up city， 就是一个短暂的一个城市。那结果还挺有意思的，就是我们的目标之一就是在这个 pop-up city 里面，就是真的落地一些科技、创新、娱乐，各种新奇有趣都在宝博朋友说。嘿，你听宝博朋友说了吗？Hello， 欢迎来到宝博朋友说，我是葛如君宝博士。哎呀，欢迎来继续收听宝博朋友说的里程碑哈。今天呢，也是我们的超级重量级来宾的里程碑。听说呢，就是他史上第一场 Podcast 的中文访谈，而且也绝对是短期内最长的一个访谈。我们先拆成2集啦。如果大家有兴趣，一定要回去收听第1集哦，上集哈，这内容非常的精彩啊。那还是要再次感谢众人的帮忙哈，来促成这一段非常难得的对谈，相信呢，千万粉丝现在一定还是跟我一样非常的高兴啦。我们马上就来再次欢迎今天的大来宾 Vitalik Buterin 维塔利克·布特林。谢谢你的介绍啊，大家好。讲到这里呢，就说，那有这么个体的自由，可是那群体的共识怎么达成嘛？哈，接下来其实我们就是想要来讲说，以太坊也一直在进化，就像Vitalik刚刚说的，从 POW 从 Proof of Work 到 Proof of Stake，或者我们刚刚讲的 ENS 也可能需要 upgrade，或者其他的地方也有一些共识需要达成，或者是某一些应用程式，那这个达成共识的过程。很幸运或很不幸的，其实跟实体世界里的方法有一点点重叠，就是一种投票机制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讨论一下哈，就是其实是今天 Glenn Well 推荐我们要来讨论的主题，就是不管是实体世界或者虚拟世界。到底有哪一些的工具或者数学或者方法是可以帮助我们来达成共识？那这里面包含了计票的方法、投票的制度。那我觉得这一次台湾的选举很幸运的，因为这个结果很特别啊，有一个不过半数的总统胜选，大家突然开始讨论说，我们一人一票。然后用人的眼睛来看票，然后唱票，然后用这些传统的方法，再做一个影响很巨大的事。然后其他的国家、其他的地方，其实开始有很多不同的投票制度跟方法。那更不用讲数位的链上的世界哈。所以，那 Vitalik 可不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计票？投票的制度，不管是这里有很多专有名词啦哈，这个rank choice 啊 ，voting 或 run off 或者 QV 或 QF，那如果有兴趣或时间的话，是不是我不知道目前你们有在推一个叫 Zuzalu 的，跟这个有关吗？哦，好。最近50年，有很多人在认真的研究这些不同的什么投票的制度的优点和缺点和各种属性，有了一些很有意思的结果，就是一个很有名的就是这个 Eros Theorem。Eros Theorem 就是说，如果有一个投票，这个投票里面有至少3个候选人。那这个投票的制度就是一定会有一些问题，就是比如一个例子就是，
如果你一开始有两个候选人，就是可以说 A 和 B，然后一个新的 C 进来，有可能会有一种情况，就是 C 进来之前 A 会胜利的，就是 A 会比 B 得到更好的结果，但是 C 进来之后就 B 会有得到一个更好的结果，就是从理论上来看，就是一个非常就是不逻辑的一个情况，就是为什么 A 和 B 之间的选择就是这个跟C 有什么关系？但是在这种可以说传统的投票制度里面，这种问题之一是不可避免的，就是比如有一些比如一个 ranked choice voting 这个更复杂，就是在一个 ranked choice voting 的体系里面，你不只需要选择一个你最喜欢的那个 candidate， 你需要说就是你最喜欢谁，你第二最喜欢谁，你第三谁，对，排序选择投票制度，对。然后会有一个比较复杂的过程，会用这些，所以这个会解决一些问题，但是其实 ranked choice voting 就是也有自己的问题。但是这个 Arrow's theorem 就是这个阿罗悖论，阿罗的悖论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东西，就是很多人知道，很多人觉得就是这个定理证明什么投票的制度都是不行的，就是都是有大的问题的，但是。这个定理有一个假设，这个假设就是这个 ordinal preferences。ordinal preferences 的意思就是投票的制度的一个 input 的 A 和 B 之间你更喜欢谁？但是这个假设就是不会分辨 A 比 B 更喜欢一点点，还是更喜欢很多。对，但是如果你可以包括在一个投票的制度，包括这种一些更rich 一点的信息，那其实 Arrow 这个定理的限制都就是可以绕过这些问题。所以一个比较著名的这个叫 approval voting。approval voting 的意思就是有一些候选人，你可以选择就是支持一个，你也可以选择支持两个，你可以选择支持三个，就是你可以给每一个候选人，你可以说就是喜欢还是不喜欢，所以不是一个就是 ordinal， 就是不是一个基于什么顺序，就是第一更喜欢，第二更喜欢，第三最喜欢等等，是基于就是喜欢谁不喜欢谁。对，所以就是比如可以给一个例子，如果有三个候选人，比如有 A 有40%，然后 B 和 C 有30%，但是其实 B 和 C 的支持者都很讨厌 A， 就是都觉得 A 非常非常不好的，他们就是不同意一点点，就是 B 更好还是 C 更好。一个传统的投票的体系会选择 A， 因为 A 会得到40%，然后 B 和 C 两个都会得到30%。在一个 approval voting 的体系会选就是 B 和 C， 就是比如果 B 有31%的支持者和 C 有29%，就是可能会选择 B 或者 C。为什么？因为A 的支持者就是都会选择 A， 那是 B 和 C 的支持者，他们大部分就会觉得B 好 C 也好，我就是不喜欢 A， 所以他们就会投好，我支持 B， 我也支持 C， 所以 A 会得到40%的支持 ，B 和 C 两个都会得到60%的支持。对，所以这是一个 approval voting 的优点。然后 quadratic voting 就是一个在这个领域发明了很多就是互相很类似的制度，是更复杂的，但是更有意思的。就是二次投票是这样子的，给每一个人100个票。然后每一个人可以给任何这个候选人投票，他也可以投就是支持，也可以投反对。然后他也可以投多次，就是比如他也可以给 A 投就是支持3次，或者就是给 B 说就是反对2次等等。
但是如果你给一个选择投多次，这么投的成本就是你投多少次的平方，就是比如如果你投2次，那需要4个那个票；如果你投什么5次，需要25个等等。所以就是比如，如果你有100个票，那你有 A 和 B 和 C。如果你的想法就是，比如你特别反对这个 A，然后 B 和 C 之间你可能更喜欢 B 一点点，那你可能会选择，比如你给 A 反对9次，是9的平方就是81，那就是81给了剩19，然后你可以选择，比如给B 投4次，就是4次就是16，然后给 C 投1次。对，所以就是 B 和 C 之间，你可以代表就是你还是更喜欢 B 一点，但是就是你可以代表就是你觉得 B 和 C 的那个区别是，其实就是 这个 B 和 A 的区别小很多，因为你给 A 也反对了9次。对，然后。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为什么有这个平方的这个过程，就是为什么开始玩这么复杂的数学？这个就是很有意思的，就是如果我们做这个 linear voting，就是你也投就是5次就有5个票，你投什么10次有10个票等等。就是可以这么分析，你先投你第一次，就是比如喜欢 A、喜欢 B、喜欢 C， 你选择一个。OK， 好，就是我决定我喜欢 A， 我给 A 投1次，投了1次，其实我投了1次，就是没有改变这个整个的一个情况很多。所以其实我给 A 投了1次之后，就是情况大概基本都是一样的。所以我现在有我的第2个票，那我会做什么？其实我会做差不多的，我会再一次给 A，那第3个票再一次给 A，等等等等等等。所以。如果你做这种 linear voting，就是结其实是跟 approval voting 是差不多的，因为你最喜欢谁就会给他你所有的票，然后。在那个2次投票这个 quadratic voting 会发生什么？就是如果你已经给 A 投了1次，你第2次投会更贵，你第3次投还会更贵。所以如果你更喜欢 A， 那你会给 A 更多的票，但是还是会有一个地方，在一个地方你会停下来，你会开始支持一些其他的小的。对，所以就是很有意思的一点。然后还有一个很好玩的机制叫 quadratic funding。quadratic funding 就是用一个很类似于 quadratic voting 的机制解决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叫public goods funding，就是比如。如果有一些公共的项目，就是比如那个项目 A，就是更新一个公园 ，B 就是做一个新的医院，C 就是更新什么地铁，就是等等等等。人会有不同的想法，就是那些项目现在是最重要的。然后 quadratic funding 这个方法就是人。可以给项目捐钱，然后有一个 matching formula，就是比如果我给一个项目捐1块，那可能从那个 quadratic funding 的 matching pool 的有一个的那个车从这个车会赠送，比如100块。然后 matching 就是跟正常的 matching 有一点不一样，就是正常的 matching 就是有一个 matching ratio， 有一个比例，对吗？就是比如我给1，这个车会给3等等。在 quadratic funding 里面有一个更复杂的规则，这个更复杂的规则有2个属性。第一个就是你给更少，那个比例会更多；你给更多，那个比例会更少一点。比如，如果你给1块，
那个 matching 可能会赠送100。如果你给比如10块，那个赠送可能只会300，就是不会10倍更多，可能会3倍更多。第二就是如果有更多人在支持一个项目，那这个 matching 的比例会更大。那个 quadratic funding 的这个机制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一点，就是可以说就是一个完全开放的机制。我这么说的意思就是，你其实任何人可以申请，可以说我有一个项目，这个项目就是一个公共品，请你们支持我。然后，如果有一个人会把自己的就是71个私人的项目放到这个系统里面，会发生什么？就是比如，如果我说我有一个房子，我要更新自己的房子，大家可以去支持我。那如果我这么做，其实可能只会有我和可能我的什么爸爸妈妈，可能亲朋好友，对，好友可能最多5个或者10个人会支持。所以按照这个 QF 的 formula，那个 matching 的比例会很少，所以房子那个更新的项目会得到的支持很少。但是如果也有一个人说，就是我要花这个钱，在做一个更好的公园，那可能这个整个城市的人的10%，就是什么20万个人都会支持，因为人都喜欢有更好的公园，所以他们的这个捐赠的那个 matching 比例会非常非常大的。然后第一个这个属性，那么就是如果你发更少，那你的那个 matching 的比例会更多。这个也会解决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所有的公共品是那种就是人捐钱支持的，那一个问题就是有很多钱的人，就是其实会控制很多。就是你可以看在纽约就是很有意思的，有很多他们的什么公园和一些其他的东西都是就是一个土豪就决定要支持，对。但是在这个 QF 的体系里面，那个土豪会得到的那个比例会更少，然后一个就是普通的人会得到的比例更多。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机制。在以太坊的那个生态里面，我们有一个平台叫 Gitcoin Grants。这个 Gitcoin Grants 已经至少3年，其实现在可能4年运行。他们在做以太坊生态里面的这个 quadratic funding rounds，所以我们已经用了这个方法支持一些项目好几年。我们的节目有被支持过，好的呀，可能是在 Great Night 之类的。好呀，所以祖扎鲁跟这些机制有关吗？我们有时间讲这个吗？对，祖扎鲁就是一个有意思的这个实验，就是我去年在黑山做过的这个实验，就是因为最近5年、10年，有很多人在谈这个，可以说就是做一个新的城市，或者做一个新的国家，或者做一个什么 in-person community 的那些这些概念。就是还有那个巴拉吉的那个书，就是那个 Network State， 就是对，有很多人在好奇在谈这些话题。但是我发现，就是很多人在谈，但是没有人在做。然后很多人谈，没有人做的时候，有一个问题就是，大家会说很好听的东西，但是我们其实并不会知道那些好听的东西是真的可以做到的，是在真实的世界里面是有好的效果的。所以我决定了做一个小的实验，就是有200个人
从一些不同的领域，有一部分是是以太坊和什么零知识证明和一些其他的开发和研究者。一部分就是生物科学，就是什么 longevity 和 synthetic biology 和一些其他领域的，还有一些就是 governance research 和就是这种话题的，就是爱好者都。让他们来一起在黑山，就是一个小的东欧的国家，就是一起住2个月，就是做可以说一个就是 pop up city，就是一个短暂的一个城市。那结果还挺有意思的，就是我们的目标之一就是在这个 pop-up city 里面，就是真的落地一些就是我们喜欢的技术，比如一个例子就是那个 Zoo Pass，Zoo Pass 就是一个基于零知识证明的，可以说 identity 的一个很简单的体系，就是你可以用 Zoo Pass 证明。你是一个 Zoosalu 社区的参与者，但是不给人知道你是具体哪一个参与者，就是你不给你的名字，你就给一个证明，就是说我是一个 Zoosalu 的人之一。然后 ZooPass 有2个部分，就是一个部分就是 in person，就是可以给人扫描一个二维码，然后还有一个 online 的部分，就是你可以登录一些网站，有一个投票的网站叫 ZooPoll，就是你可以开一个就是民调给Zoosalu 的人去投票，所以。这样就会同时实现2个目标。第一个目标就是这个投票就是匿名的，就是保护人的什么隐私的。其实我们有了一些就是很好玩的关于可能是一些什么政治的，可能也是一些什么私人生活的话题，就是一些匿名确实很重要的话题。对，所以你在投票的时候，就是没有人会知道就是谁。具体谁这么投票了，但是第二个这个属性是可信的，就是我们知道每一次投票就是一个 Zoosalu 社区的参与者，然后一个参与者只能投一次。对，我们做了这个实验，在用这些技术，我们也实施了就是做一些什么 biohacking 和什么 longevity 这个生物领域的东西，挺有意思的。然后现在 ZooPass 这个项目，它这个项目是在这个第一次 Zoosalu 在黑山的时候出生的，但是现在有很多其他的项目和人就是开始用这个 ZooPass，对，所以变成了一个真正的就是可以用的东西，对，所以挺好的。对，我觉得对零知识证明其实是对一个开放的和自由的未来的一个很重要的技术，因为就是可以给一个区块链之外的例子，就是现在在那个社交媒体里面，很多人担心就是一个问题，就是很多人就是不想被 censored，就是他们想说一些话，他们不就是。第一，他们不想自己的账户被关闭；第二，就是有时候他们也不想给所有人知道他们是谁。这是一个问题，但是第二个问题就是大家同时关心这个假账户的问题，就是比如果什么俄罗斯的政府什么什么的，就是可以有100万个账户，然后他们可以点赞他们喜欢的东西，传推他们喜欢的东西等等。所以，如果有一个就是传统的这个匿名的，就是所有人是什么都不严重就可以做一个账户的那种社交媒体，那种就是俄罗斯的政府就可以拿到就是很多很多的账户，对吗？对，所以一个问题就是能不能
同时解决这两个问题。因为如果什么都不严重，那就是会有这个第二个问题。但是如果说好吧，就是如果你要申请，你要参加这个社交媒体，你要什么 KYC， 你要给人知道你什么官方的什么名字，做什么手机的那个确认码或者什么护照什么什么的，就是对就会。有很多什么隐私和什么言论自由相关的问题，但是如果我们可以用这种就是 ZooPass 这种技术，那你可以同时证明就是我这个人是可信的，就是你可以证明你有就是比如。可以说一个政府的什么 ID， 也可以用一些其他的方法，就是比如可以证明，就是5个就是这个就是已经存在的用户都在确认我是真的，就是有很多方法，你可以同时证明这个和不给其他的人知道，就是你是那一个具体的人，就是你。对，所以同时就是保护这个隐私和自由和这个体系的安全。对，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一直很支持这个零知识证明这个技术。所以我们对至少我就是一个实验，其实我们很希望有一天主流的什么社交媒体和其他的平台可以用这种技术。哇，这个我们讲到这里，我想大家应该非常感动了哈。就是这个 Vitalik 从第一题到现在，中文的语速有增加了10%，好，很厉害哈。我接下来用比较短的时间啦，我们做个 closing 哈，就最后一题了哈。这个还撑得住吗？可以哈，对，可以啊。我刚刚想到的其实是还是回到我们刚刚在提的哈，我们的资讯世界感觉已经很先进了，但是它在制度方面或者是民主共识的聚集上，其实还是罗马时代哈，或者是庄园的时代。我们其实是正在第一次的进入民主的时代，在虚拟或数位的世界，听起来好像比较落后，但是我对数位是很有信心，因为它迭代的速度很快，对，所以它反而是这个叫做后发先至啊，就是我们的民主好像实体世界的民主好像已经走得比较远了，虚拟世界的民主好像落后，但是有了 Vitalik， 有了区块链的这么多的开发者，其实我认为数位世界的民主正在后发先至，会给我们实体世界的民主可能会带来很多的参考，也会让我们去思考。其实我最爱区块链的地方是，它让我第一次思考钱是什么。我没有要说钱不好或不对，或钞票不对不好，只是它让我第一次思考钱是什么。那我觉得这一次到了ZK 到了这个 QV，它让我开始思考票是什么，就是民主是什么。我们发现单一选票的制度就是你去做一个决策，你一次只能投一票，就出现了刚刚的问题，没有解析度。你像黑白电视一样，你只有黑或白。我们中文世界里有一个说法叫“不要什么事都非黑即白”，就是 "It's not everything is just black or white. It should be like spectrum or like even 这个黑白电视都还有灰阶 grayscale。Right？而且我们现在还有 color TV， 我们有 RGB， 我们应该有 more color，right？所以我们应该要可以表达我喜欢它的程度。那更不用讲，所以我们现在的选票跟民主的方法，老实说啦，都2024年了，1月13号，我们还在用的可能是30年前的做法。那更不用讲，其实我们的社会资源的分配，或刚刚一直讲到的 public goods 公共财，资源的分配也是在用非常古老的方法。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的研究说，我们的社会资源在分配。我以前是大学教授，我们都要拿那个政府的 funding 那个 funding 的取得方式都比较没那么先进它其实有很多科学都证明了，你要让研发成果更好，其实分配资源的方式其实不是现在的这个样子。所以我们相信在未来应该有更多的方法可以从数位世界里来学习。那这一次呢，2月1号以后，
宝博士啊，也就是我 JC 啊，会成为这个台湾的 Legislative Yan One of the member 我常常都说，台湾的立法院有113位 legislator 或 congressman，它就像一个区块链。它是在集结共识每出一个法案被记录下来，就是出了一个块。只是这个立法院的区块链，产生共识的方法，其实老实说，可能还不够先进出块的速度，可能有时候也会被诟病说，不够快。那我希望接下来加入以后，可以把科技的思维跟经验带进去，让我们重新来讨论我们的社会现实的世界里头的民主有没有一些更新的解决方案、更新的瑞士刀、更新的工具，用科技来帮忙。那我想，最后一个问题啦，就是说，回到实体世界。你觉得科技有没有可能可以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我自己呢，个人是先讲我下一个祭品文祭品文的意思就是我要做到，就是我一定要回去研究 ZooPass 因为我作为这个我们说立法委员就是人民的公仆，public servant 那我希望可以有一个平台，让有某一种 pass 的人，都可以来告诉我，我应该要做什么，我就可以知道我的老板们在想什么。那可是又不能没有认证嘛，对吧？那不然就会有刚刚所讲的水军网军，所以我一定会去研究 ZooPass 有没有机会让 ZooPass 变成我的国会办公室的某一种 pass，而且 ZooPass 也可以是 global 的那这个是我认为科技可以帮助在实体世界扮演角色。你最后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讲了这么多民主、资源分配、公共财的问题，你觉得科技能在这个过程当中扮演什么角色？有没有一天，我们的投票也这个市长或者是总统的选举，真实世界里头的代议士或者管理者，或者不是管理者，就是政治人物，也可以用ZK voting 但是有人又跟我说这个很遥远能不能给我们一个愿景或方向？对，那其实我也觉得没必要从这些最大的东西开始，对，就是比如也可以把这个 QF 的概念落地在一些比如什么城市的领域，或者就是可以找一些就是更小型的范围，就是可能我也不知道，就是可能是一个大学，可能是一些什么非营利的组织，可能是什么比如台湾的政府做一个什么，比如什么 Open Government Technology 的那个 fund， 对，就是你可以选择这种东西，在这些领域里面就开始用那个 quadratic funding 和什么一些其他的机制，就是来就是做一些。不就是什么大的，就是什么决定权台湾的命运，就是这种东西，但是还是就是实际的东西，然后可以看结果是什么，你看结果之后就是慢慢可以扩大。我觉得这种方向是可以的，是现在是这个技术已经到了这个程度。可以开始思考，就是给在这种更mainstream 的地方用，因为之前我一直会担心就比如5年前我们其实没有这个零知识证明，就是零知识证明是一个什么 academic 的概念，但是比如 Zcash 就是用那个零知识证明的一个保护隐私的那个货币，是16年底出来，那第一版本出来的时候，在电脑上，就是在一个 laptop 上发一个交易需要2分钟做一个proof， 手机上完全不可以的。然后现在在手机上可以5秒之内或者3秒之内做一个证明，所以最近5年这个技术的那个可用性，就是用户的可用性改良很多了，还有一个可能更重要的就是那个开发者的可用性，那个 developer experience改良很多了，就是有可能。
2021年之前做一个基于零知识证明的应用，需要自己是一个就是密码学的研究者，但是现在并不需要。现在有什么 Circom， 就是有很多各种工具，你就可以自己就是写代码，你可以就是点个按钮，它就会把你的那个代码 compile 成一个那个 proof， 对，所以已经变好很多了。然后这些概念有更多人知道这些东西是什么。现在在那个以太坊的区块链已经2年多，有一些应用和东西用这个技术保护自己的安全，然后他们呢就是没有被黑，所以对，就是如果有人黑，他可以拿到什么1000多万的什么币，所以如果没有被黑，就是可以证明就是有一种程度的这个真正的安全性，对，所以那个技术的 maturity 每年变越来越好，现在到了这个程度就可以开始做这些区块链生态之外的一些实验。对，所以现在就开始思考在这个政府这个层，就是有什么领域可以开始做一些更大规模一点的实验，再用这些方法。就是一个就是一些就是 public goods 的一个公共品的领域，还有一些就是什么 identity 相关的，就是对，可以开始思考在哪里可以做这个第一步，然后看这个第一步成功之后就可以学习，就可以开始做第二步。对，所以对，一共我长期的话，我是非常optimistic 的。哇。这个今天真的是非常难得哈，如果我们说如果要精通一个程式语言，就是用这个程式语言写出一个应用程式来哈。那今天如果说要精通中文啊，这个 Vitalik 总算用全中文录制了一整集，或者我们今天可能会拆成2集哈的 podcast 啊，这算是你的第一个中文应用。好，然后这一集呢，欢迎所有全世界各地哈。或者如扎鲁的世界里头，有想要学中文的各地朋友哈，If you want to learn Mandarin or Chinese please 这个 listen to our podcast repeatedly 就重复的听啊，你一定可以变得很好哈。那我想最后一点，这个感谢了哈，非常感谢这个Glenn Weil 这一次到台湾，然后带了非常多新的知识给我们，那也让 Vitalik 加入了很多我们的一起的讨论，那也感谢 Vivian 跟这个 DAO Zero 也一起持续的参与台湾民主的进程，是不是有机会还可以有更多的创新？同时呢，我想也要让大家知道，这个唐凤现在是部长，跟这个 Glenn Weil 也在写一本书。那我不确定 Vitalik 是不是 contributor 啊？对，是吗？对，那叫 plurality 哈，这个中文应该叫多元或多元宇宙哈，或多元书。我不知道中文书名决定了没哈？那这本书呢，即将在今年出版哈，在我不知道会是多少种语言了哈，但是在不确定这本书什么时候出版之前，有另外一本书就会出版，我不知道 Vitalik 本人知不知道，就是 Vitalik Buterin 的 Proof of Stake 这本书呢会即将出版繁体中文版耶，而且呢会再次不是再次啊，就宝博士很荣幸，之前是 Glenn Weil 激进市场的延伸在地导读的撰写者。这一次呢，我也非常荣幸的成为 Proof of Stake 繁体中文版的在地导读的作者那我也很高兴有机会跟这么多非常非常对这个世界一直充满了勇气在做各种探索的人做连结。那我也相信大家可以持续的利用我们的节目来连结世界，来一起探索。我们这一集也经过 Vitalik 同意，我们有录影所以呢，我们也会有 YouTube， 大家想看的话也可以到 YouTube 上面去观看哦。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宝博朋友说，我是葛鲁军宝博士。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选订阅，下一集就会自动送上给你哦。不论你是在 Apple Podcast、Spotify、SoundOn、YouTube 或者其他平台听到我们的节目，欢迎给我们5星评价和喜欢留言，或者按下小铃铛追踪订阅。我突然有一个 idea。
你会不会想要练习一下中文字的阅读？你会不会想要念一下这个？好好好，就是感谢收听今天的鲍勃朋友说，我是葛如君，葛如君，什么鲍博士好，鲍博士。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点选订阅，下一集自动会送上给你。不论你在 Apple Podcast、Spotify、SoundOn、YouTube 或其他平台听到我的节目，欢迎给5星点赞，喜欢留言或按下小精灵什么小铃铛小铃铛追踪订阅。我们下次空中见。好，谢谢，拜拜。好，哇，耶，好。